田勇说科一，让你更懂交通法。你好，我是微信公众号一六顺风的田勇老师啊。微信公众号一六顺风，数字一，数字六，科目一的课程，科目四的课程，以及危险点识别、安全驾驶课程，还有车主手册这些视频课程，我都放在了公众号一六顺风上，欢迎关注。这节课咱们要讲货车 ，OK， 这个货车呢，包括牵引车，也包括大型货车，也就是说 A 二和 B 二的课程。这部分题库主要包括两部分。第一部分就是货车的专用题库，第二部分呢就是公用题库。公用题库呢就是跟其他的 ABC 类公用的题库，而专用题库呢现在有70多道，这70多道呢有的简单有的复杂，如果复杂一点而且方便口诀的，我会帮你用口诀来记，其他题呢尽量希望用我的讲解让你更容易记忆。 OK， 看题。申请增加什么专家执行，不得有在造成人员死亡交通事故中承担全部或者主要责任的记录。咱们看 ABCD 这四个选项，哪一个跟咱们现在要考的票有关系，只有是牵引车，其他的没有关系。而且咱们从另外一个角度分析，就是学什么车对这种安全的历史记录要求更严格呢？其实就是当你开车带的人更多，或者说你的车型更复杂，从这点来说，也就是只有 A 符合，大型客车、牵引车、中型客车。 OK， 现在因为你已经报名考科目一了，所以说这个题对于你来说就是也需要掌握正确答案就可以了，对于咱们以后开车来说帮助并没有那么大。二，第二题呢咱们要用一个口诀，俩字，大五。什么意思呢？就是持有大型货车驾驶证五年以上，大五。第二个就是五个计分周期，所以这题就很好做了。持有大型货车驾驶证五年以上，并在申请前最近连续，他说三个计分周期，这是错的，应该是五个计分周期。没有满分记录，可以申请增加大型客车的准驾车型。三，已持有大型货车驾驶证三年以上，并在申请前最近连续一个计分周期没有满分记录，可以申请增加牵引车的准驾车型，这个是错的。那咱们怎么做呢？记三二一，怎么个三二一法？大货三年俩周期才能牵引科目一，就是说你已经有大型货车驾驶证三年以上，并且在申请前最近连续两个计分周期没有满分记录，可以申请牵引车，考科目一。三二一，三年俩周期，科目一。第四题，这个呢咱们记一下，叫40天后科目三。对于报考大客车、牵引车、城市公交车、中型客车以及大型货车，这些科目三考试要在取得准考证之后满40天，这个是40天，所以他说30是错的。那下一题40天后科目三，所以是正确。六，年龄在60岁以上，持有准驾车型为大型货车的驾驶人，应当到驾驶证的核发地车管所换领小型汽车的驾驶证。这是正确的，这是一个法律的规定，就是你年龄毕竟也大了，就不能再开大货了。七，持有大型客车、牵引车、城市公交车、中型客车、大型货车驾驶证的驾驶人，在一个计分周期内有记满12分的车管所注销其最高准驾车型驾驶资格，并通知驾驶人在30内办理降级换证业务。 OK， 这是一个规定，这个规定非常严格，所以一定遵守交通法，不要扣分，扣满12分这个票就是白考了。八，持有大型客车、牵引车、城市公交车、中型客车、大型货车驾驶证的驾驶人，在计分周期内有记分的，应当在计分周期的结束后30内到公安机关交管部门接受审验，而且还要学习，这是一个规定。九，机动车驾驶人在11期内不得驾驶载有危险化学品的机动车。 OK， 这也是一个规定，11期内不得驾驶公共汽车、营运车辆以及执行任务的警车、消防车、救护车，还有危险化学品的车辆，还不能牵引挂车。十，驾驶人11期内可以单独驾驶大型客车、电车、机动车、牵引车，这是错的，不可以。
十一，准驾车型为大型货车的，可以驾驶以下哪种车型 ？OK， 这个可能容易混淆。答案是小型汽车，怎么记呢？大货对小车，看，大货对小车。载货汽车、半挂牵引车、拖拉机，可不可以牵引挂车呢？可以，是只允许牵引一辆。下列关于载货汽车、半挂牵引车、拖拉机牵引挂车说法正确的是，当然是只准牵引一辆。14，载货汽车牵引挂车时，这个也是规定，咱们记住了，挂车的载质量不得超过牵引车的载质量，就是后面的不能超过咱们前面的车主体。牵引车拖带挂车时，挂车必须有有效的制动装置，也就是说必须得刹车好使，而且得有灯。咱们要挂上挂车的时候，刹车的电路你要连上，哎，灯也要连上。16，禁止货运机动车载客，这个当然是正确的。那还有另外的情况啊，什么情况呢？咱们看，货运汽车车厢不得载客，在城市道路上，货运机动车在留有安全位置的情况下，车厢内可以负载临时作业人员一人到五人。货运机动车需要负载作业人员的，应当设置保护作业人员的安全措施。载物高度超过车厢栏板时，货物上不得载人。17，判断题说，货运机动车需要负载作业人员的，应当设置保护作业人员的安全措施，这个当然是正确的。问说，货运机动车在留有安全位置的情况下，车厢内可以负载临时作业人员一人到几人呢？是五人，前面咱们说了。19题，挂车车厢内在留有安全位置的情况下，可以负载临时作业人员一人到五人，这是错误的。注意，是货车车厢内可以，但是挂车是不行的。20，在高速公路上行驶的载货汽车车厢内不得载人，注意，这是在高速上不能载人的。21，载货汽车载物高度超过几米时啊，或者说超过什么时，货物上不得载人，这里是超过车厢的栏板，货物上就不能载人。重型重型载货汽车、半挂车载物高度从地面起不超过4米，那对于拉集装箱的呢，是从地面起不超过 4.2 米。载物机动车载物，那关于超载是严禁超载，比如说高度刚才咱们规定了，那不能超长也不能超宽。25，机动车载物不得超过机动车行驶证上核定的载质量，在装载长度、宽度超过车厢不得超过1米。他说长度、宽度不能超过1米，刚才咱们就说了，长度、宽度不能超。26，货运机动车装载超过核定质量的，公安机关、交管部门应当扣留机动车，直到消除违法状态。哎，这是正确。27，机动车装载超限不可解体物品，影响交通安全的，应当按照哪个部门指定的时间、路线、速度行驶，并悬挂明显标志？这个题答案是公安机关、交通管理部门。口诀就是交通对交通。后面几个题呢，也是问说这种情况要哪个部门啊规定，哪个部门指定？看，说机动车装载危险化学品，应当经过哪个部门的批准？按指定的时间、路线、速度行驶，悬挂警示标志，并采取必要的安全措施。答案是经过公安机关批准。做题口诀是安全对公安，你看公安实际上也就是公共安全。29，机动车载运超限物品行经铁路道口时，应当按照哪个部门规定的铁路道口时间通过？铁路部门，哎，是铁路对铁路。30，机动车载运危险化学品经公安部门批准后行驶的时间路线可不受限制，那是不可能的，公安机关批准了之后并不代表这条路就你自己一个人走了，是不是？全挂拖斗车不得进入高速公路，哎，
饮酒后驾驶营运机动车的，吊销机动车驾驶证，且多长时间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这是五年，口诀就是酒饮五年，醉饮十年，也就是醉酒驾驶营运车辆十年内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当然这时候驾驶证是肯定被吊销的了。33，饮酒后驾驶营运机动车的，吊销机动车驾驶证，且多长时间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还跟上一题类似啊，酒饮五年。34，醉酒驾驶营运机动车的，那不就是醉饮十年吗？但是这里没有十年，只有一个符合的，吊销机动车的驾驶证。35，哎，这说的是超载，货运机动车超过核定载质量，但没有超过核定载质量的30%，怎么个罚款呢？罚款是200到500，可以扣诀是小325大352。这个小325，咱们还可以用谐音，小三爱我。OK， 用这种口诀记。另外呢，还可以用数学的方法来记。你看，三是30%，25那就是200到500，这个三呢也是在30%，五就是500到2000。小怎么体现小呢？3+2，小于等于5，这没错吧？是等于5嘛？而大呢，就是3+5大于2。货运机动车超过核定载质量，但没有超过核定载质的多少，处200元以上500元以下罚款。哎，30%，小3的3。37，说超过30%或违反规定载客的，那是大3、5案。所以是500元到2000元。38，说超过核定载质量多少或者违反规定载客啊，500到2000，这是30%。39，营运机动车在规定检验期间内经安全技术检验合格的，不再重复进行安全技术检验。OK， 这是常识，记住。40，这是说车的检验啊，载货的汽车。咱们是十年以内每年检验一次，那十年以后呢是每年检两次，也就是6个月一次。所以从注册之日起，十年以后，十年以内每年一次，超过十年每6个月检一次。这题还是说每年检几次，每年检两次。高速公路上载货汽车最高车速不超过多少呢？是不超过100，大车不超过100，小车不超过120。图中标志什么含义呢？很明显啊，是禁止拉货的车，当然是禁止载货汽车驶入。46，这标志什么？很明显是个挂车吗？拖挂车，禁止汽车的拖挂车驶入。而 A 没有带禁止的意思，所以是不可以。47，图中标志的含义是什么？10，这个 T 代表吨，那就是限制的质量是十吨。图中标志什么含义呢？这还是十吨，他说限制轴重，不是限制轴重，限制载质量。原来的题目里有限制轴重，现在没有限制轴重这个考题了啊。49，图中标志设在禁止运输危险品车辆驶入路段的入口，看吧，这属于易燃易爆危险品，对，是正确。50，图中标志的含义是什么？哎，前面说过了，禁止运输危险品车辆驶入。51，连接半挂车时，使牵引车的牵引座与挂车的牵引销连接后，将锁止杆置于什么位置？哎，这就是锁止，对，锁止，因为是要连接嘛，当然你要把这个东西锁止上。连接全挂车时，将牵引车的牵引钩与挂车挂钩连接好，并将牵引钩锁止好，还要连接什么？后面那个挂车，它还需要有刹车，还需要有灯光，所以是制动管路接头和灯用的电缆、插头等等。那如果分离半挂车呢？先降下挂车的支撑架，然后断开制动管路的接头，还有灯用的电缆线头。啊，开启牵引座的锁止机构，将牵引车驶离挂车。54，
寒冷状态下启动柴油车，怎么个启动法，这点咱们要记住，先将点火开关置于 on 的位置，预热，预热灯熄灭后再启动。说实话，在这个大车启动这块呢，我确实没有什么经验，我只是看到有人在轰机油箱啊，所以这块我讲不了什么。如果说在这方面你能给我一些经验方面的建议或者参考的话，那是非常感谢。55，大型车辆起步前除要观察后视镜以外，还应观察哪个镜？以看清风窗玻璃前下方1.5米到长1.5米、宽3米范围内的情况，这个是前下视镜。汽车劣势换挡减挡时机要比单车，就是你车的运行状态比单车要复杂，那减挡就要提前。车辆下长坡过程中，当制动鼓温度过高时，温度过高一定不要立即进入水中冷却，有一个热胀冷缩可能会导致制动鼓破裂。咱们物理的热胀冷缩。58，车辆下长坡过程中遇制动鼓温度过高时，不要立即进入冷水中冷却，以免造成制动鼓的损坏。汽车列车的车身越长，转弯半径它是越大还是越小呢？当然是越大。转弯半径小什么意思？比方说，这么小一个圆是转弯半径小，如果是这样呢，那就是转弯半径大。很明显，咱们车身越长，需要弯就越大，所以是转弯半径越大。汽车的车身越高，转弯次的稳定性那肯定是稳定性越差嘛。就像人个高了，它稳定性也会差一些。汽车列车的车身越长，转弯半径越小，说反了，是转弯半径越大。汽车装载的货物越高，转弯时的稳定性越差，是。汽车列车转弯时，牵引车的尾部或挂车部分往往要借用对向车道，毕竟是车身太长嘛，可能得接到。因此驾驶汽车列车在转弯过程中要注意什么？注意让车呀，因为你要占用别人的道嘛，就不要妨碍别人的行驶。64，汽车列车在转弯过程中要注意提前做好让车准备，原因咱们前面说过了。65，汽车列车急转弯时，无论向左或向右，灯应降低速度，也低速沿车道的哪一侧呢？车道的外侧。为啥呢？主要还是因为车身太长了，这跟开小车还不一样，开小车是沿车道的内侧，但是大车呢，那就是车道的外侧，同时还要注意让车。66，汽车列车转直角弯时，需要先判断弯道情况，减速或停车后重新起步，缓慢通过。OK， 这主要是安全。67，道路较窄时，车辆转弯前应注意摆位借辆啊，那当然也就是相当是借一部分道，右转需要向左摆位。正确。OK， 这点的话咱们就考虑一下啊，车身比较长，如果说你弯拐的越小越容易过不去，所以要拐大一些。全挂车倒车要避免牵引车与挂车形成，牵引车和挂车避免形成较小的角，就是说角，比方说前面是牵引车，后面是挂车，这种角度那倒车比较好倒，如果说都挤成这样了，你倒车那就费了个劲了，是吧？全挂列车倒车要避免牵引车与挂车形成较大的角度，这是错的。较大的角度形成180度那才好呢，如果形成小的呢，你说90度那这就麻烦了，别说90度120度可能这个倒车就费劲了。全挂车倒车时，转向盘转动方向与单车倒车方向相反。 OK，很多学员问我这个问题啊，全挂车和半挂车倒车时跟单车方向到底是相反还是相同？以后咱们练车时会有这个经验啊，到那时就知道了。但是现在做题时咱们怎么做呢？叫全同半反，就是全挂车倒车时转向盘转动方向与单车倒车方向相同，而半挂车的呢是相反，叫全同半反。全同半反又可以怎么记呢？比方说想想我买了一个东西，一批货，要求是全铜的，但是有一半的货物
不合格，我给返回去了，返厂了，啊，全铜半返。这个全铜，你可以想想什么是全铜？有一个买了一个手机，全铜的，OK，越奇葩的想象越好。买了一批手机，要求是全铜的，结果有一半的货给返厂了。其实半挂车啊，说方向，咱们口诀全铜半返，所以这是正确的。